城巴試辦全新5間特別路線 73X， 往返數碼港同埋黃竹坑站，平日午膳時間前後各開一班單向服務。試辦期為2026年6月29日至9月25日嘅逢星期一至五、星期六日及公眾假期不設服務。數碼港開出時間為下晝12點半，黃竹坑開出時間為下晝2點。巴士途經香港仔，全程約需10至20分鐘，收費8蚊。城巴首日派出 Enviro 500mmc 11.3米短風筒行走，車隊編號9155，車牌 ZD6491。試辦首日除咗吸引唔少巴士迷拍攝，仲有打工仔試搭。車上有多名行車記錄員拍攝，上下層擺放咗超過20部拍攝裝置，有人利用膠紙同埋補貼穩固拍攝裝置。車內有唔少吉位，唔計算巴士迷，乘客無需站立。巴士喺下晝2點15分抵達數碼港巴士總站，巴士及後繼續行走73線。